4000块只有你赢嘛？朝宇来，请进朝宇的账户。飞上来喽！两位请回来。这以上是第1轮总共要进行3轮，接下来进行第2轮，请出题。悠游卡近期在台铁全面启用，请问感应手机即可支付是利用下列哪项技术 ？A. NFC 感应通讯 B. 蓝牙。请作答。一向都是 NFC 感应通讯。因为我是想说，如果用蓝牙的话，那我是不是其实在家里就可以，就是离捷运站很近的时候，我就可以远端就直接感应的话，这样感觉有点奇怪。这样。那个俊宏啊，就是因为如果像是蓝牙的话，它比较像是 B， 可它比较是远端，就是远距离。那这样子的话，就可能会有一些这样问题。那如果像是 NFC 的话，它就是比较近距离一点。那这样子的话，它比较符合那个这边的需求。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NFC 感应通讯。NFC 的中文呢为进场通讯，又称为感应通讯，能让2个电子装置在相距几公分之内短短的距离之内进行通讯。虽然呢 NFC 跟蓝牙都是短距离的通讯技术，但 NFC 不需要复杂的设定程式，而且可以减少不必要的干扰。那特别就想嘛，在捷运站或是在一些台铁车站的时候，很多手机，那装置密集的时候，传输有时候会变得比较困难，所以近距离的方式，这样这个通讯技术是比较适合的。对，来加5000。下面一题请出题。黄仁勋宣布推出推论微服务 NIM， 请问 NIM 是什么？A. 简化 AI 开发流程 B. GPU 计算的进步。请作答。现在好像为什么都是英文3个字啊？像 EMO 也 EMO 也是3个字，对啊。好。又独排众议了。对。就是因为他最近的那个在发表那 GPU 的计算的，我想说比较有可能是这个对应的。那李明景，刚才第一个选项是因为黄仁勋就 AI 嘛，你就选 AI。对，我那时候想说他就是大肆发表 AI， 然后长得是 AI， 所以我就想说，那应该是 AI。长得他就跟 AI 是分不开的意思是吧？朝宇啊，对，我感觉那个微服务就是要让就是让我们操作者可以更简化去，对对对，所以我就选简化 AI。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简化 AI 开发流程。王仁勋宣布呢，推出 AI 模型的推论微服务 NIM， 让开发者呢能够更简单的部署 AI 的应用原本几周才能建构完成的 AI 应用，几分钟内就完成啦。对啊，你如果是越简单，就越多人会用嘛，对不对？你越复杂就是对啊。现在歌干嘛写这么难？以前歌为什么流传？就是简单唱，简单然后非常 catchy， 很容易有 hook。请到旁边休息，加4000、9000。好，下面一题请出题。许多国家会采用夏令时间来有效利用白天，但夏令时间开始时，容易导致罹患哪种疾病的风险增加 ？A. 心血管疾病 B. 精神疾病。请作答。你作答你作答。好。又有一个人选不一样，叶东义。我觉得我是逆向思维啊，因为感觉心血管疾病比较像是大家会选的答案，所以我不确定他答案是什么，所以想选精神疾病。可是你会造成负面的，你为什么？对啊，其实也有很多人最近一直在推，也不是最近很多年都是推说，为什么美国你还要再用这个夏令时间？因为人口太多。对，而且他换的时候，想要除一点人口。我朋友曾经因为夏令时间他错过他的班机因为就是隔天，然后时间就不一样了。那你就开始很紧张，会产生精神疾病。精神疾病，我又错过哪个班机了吗？就是这个意思。有可能医生来，请问。因为我觉得如果是精神疾病的话，就是感觉比较不会因为这种因素导致大家比较容易发生精神疾病这样子。但是会产生心血管疾病。
因为心血管疾病可能跟天气比较有关，所以我想说可能夏令时间也有关系。哦，用猜的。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A 心血管疾病。美国大学临床研究发现调整成夏令时间开始的时候呢，因为调整的时候会少睡1个小时，那就会增加24%的急性心肌梗塞的风险。那如果秋季把时间调回标准时间后，反而呢会因为日照时间缩短，然后大家开始觉得哇要开始抑郁了，所以会有出现忧郁症啊，还有季节性的情感障碍。所以这个政策有负面就应该支持了，对不对？如果发现的话，来，请休息一下，东西加3000。下面一题，请出题。Netflix 影音串流平台经典的开场3秒音效，噔噔，是什么东西发出来的声音 ？A. 用拳头敲木门 ，B. 戴婚戒敲木柜。请作答，这谁会知道？谁会知道 ？Netflix 当当，拳头空空。好，请作答。那是什么样声音呢？当当。会这样？你是蚊子。来，朝宇，如果我要娶老婆，然后送她好几克拉的钻戒，对，我拿去敲木柜，她会扁我。哦，有道理耶。这李明景，你们猜的是入圈？我想说，因为戒指敲门的话，那个声音会比较清脆跟响。但我知道它 Netflix 后面那个震动的声音是收花开的声音，但前面动动，我觉得应该是敲门。对。那可是，请问你选择戴婚戒敲门？因为我觉得如果用拳头敲木门，感觉就是我的想象会这样咚咚，然后感觉很凶。对，感觉这样子的开场有点太激烈了，这样。它声音什么都不像，它声音当当，有这么大声？我怎么听？当当，没有啊，当当，当，一个跑个 N 出来嘛。对，来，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 B， 戴婚戒敲木柜。Netflix 最经典的就是开头3秒的哒哒，然后这个片头音效呢，其实这个音效啊是源自2013年，这个音效设计师得过奥斯卡哦，他叫做 Lon Bender， 他带着他的婚戒敲木柜。哦，原来这样收音的，因为音效师听说常常会在生活中找灵感，他可能会觉得不错，就把它录下来。他到处去录声音啊，对，然后觉得这个声音是什么，这个就是创作了啦，对不对？来，朝宇，请到旁边休息。好，我们看你做下去是什么声音。他笑，你逗他笑了。来，请加2000。你看这个进钞票也有他数钞票的声音啊，好像在家里的数钞机有没有？怎么99张？少一张，少一张，请出题。为了环保，以下哪个行为在瑞士是被法规明令禁止的 ？A. 安装冷气 B. 购买汽油车。请作答，很难哦。真的，请作答。请作答。会不一样，你看到我就知道会不一样哦。因为现在大家都讲究说要救地球嘛，对，就不要有污染。可能瑞士这个国家会提早做这些，什么都走很前面。对，如果让老百姓自由更换的话，恐怕速度会很慢。所以变成奖励制度，或是明令不能用，速度才会快。罚你。这有办共产啊？对，有办共产的嘛？对。听我男认为说安装冷气是犯法，因为瑞士应该不热啦，所以我觉得他们安装冷气可能没有必要，不像台湾那么冷，台湾那么热，所以我觉得可能比较会是装冷气。可是明姐有另外解释了，购买汽油车，因为我记得瑞士好像是世界上就是电动车最多的国家之一，然后他们有很多的补助，对。所以我才想说，那应该是汽油车，就是他们有个目标。有可能啊，就是你现在汽油车，我没有反对你开，但我不准你要买的就买，绝对不能再买汽油车。对，所以以后汽油车并更有保障的价值。所以大家自己考的是说，如果你没做，我会罚你这个感觉，不是说我鼓励你去买不一样的。好，请公布正确解答。正确答案是。安
安装冷气。瑞士人的环保意识呢，他们觉得冷气是造成温室效应恶化的原因哦。那所以冷气使用的冷媒啊，这些化学原料会造成环境污染，所以他们非常 care 保护环境嘛，所以才能维持瑞士一直以来这么纯净跟优美。所以他们提倡自然通风，就算到了夏季呢，最多只用电风扇，而且这样还不够，他们进一步直接规定禁开冷气，或是你直接禁止装冷气，那违规者会受罚的。对，因为它天气也没那么热啦。对啦，如果在那种东南亚国家，你禁止，那造反了吧？可能会有很多健康问题哦，热中暑。是，而且禁止在北极装暖气。来，请加1000。15000，请入郑晴雯账上。耶 ！Battle ATM，Who dares to battle？ 哦，拜托 ATM， 谁敢来 battle？ 订阅拜托 ATM 的 YouTube 频道，等你来 battle。